我不杀人。这个小伙只是不愿意杀人，不料身边之人却纷纷扬起脑袋以死相逼。他每上前迈出一步，身后之人就尽数挥刀自刎。他虽然不曾杀过一人，但众人却皆是因他而死。小伙名叫夏侯堂，乃是那夏侯国的亡国太子。他的姑姑为了复国大业，逼迫夏侯堂练习绝世剑法，可不料欲练此剑必先绝情灭性。平日里不仅要以童男童女祭剑，待剑法出城，还得杀死自己最亲近之人才能得以圆满。夏侯堂不愿成为杀人机器，可面对族人的以死相逼，也只能暂时答应下来。次日一早，夏侯正在树上发呆，忽见一人不慎落入水中，他正欲上前营救，却发现此人竟是一绝色女子。夏侯害羞地转过头，女子却被水中的毒蛇所咬，于是他赶忙上前，一把扒掉女子衣服，开始为其吸血疗伤。殊不知此女就是令他亡国的公主。然而时逢乱世，朝不保夕，如今的公主竟也沦为了亡国之人。夏侯将其带回树屋照顾，还贴心地给其准备好换洗衣物。可姑娘正对着水缸梳洗之时，夏侯却突然返回，一脸凝重地拉起姑娘就跑。原来是自己的姑姑得到消息，还以为她是别国的细作。正当她要痛下杀手之时，忽有一支利剑破空而来，剑矢声若雷霆，快似流星，所指之处穿木裂石，剑一击不中，那人拔腿就跑。姑姑见状，立马上前追击，哪知那人却早有准备，一招满弓拉弦，双剑齐发，逼得姑姑只能闪身躲避，而弓箭手则趁机在丛林狂奔，不料半路却被夏侯所拦住。别打，姑娘，你是不是找他？弓。原来弓箭手正是一路护送公主的小晶，见两人相识，夏侯便让他们赶紧离开。而小晶与公主刚逃出不远，就遇到一个狼狈的身影迎面走来。小晶见状不禁大喜过望，原来此人正是她的丈夫柳君雄。当初她为了保护两人，不幸被敌国国师所擒获。她从国师口中得知，公主身上藏有先皇所赐玉箫，而玉箫上暗藏的宝藏线索，得知便可轻易复国。她与国师达成交易，当晚便趁机悄悄出手，将玉箫偷走送给了国师。不料公主早对他有所防备，所偷玉箫不过是个假货。等柳君雄赶回营地，公主与小晶早已在此等候多时。小晶拔刀相向，质问他为何出卖公主。见其还在狡辩，小晶直接一剑劈出，但终归是夫妻一场，他还是下不了这个狠心，于是便化敌为戒，从此两人恩断义绝。公主与小晶继续赶路，他们此行乃是寻找隐士的大将军，只要能请动他出山，那复国之事便指日可待。行至半路，小晶前去打水，不料他前脚刚走，后脚姑姑就突然出现，直接一把将公主劫走。原来他发现自从公主走后，自己这不争气的侄子便整日茶饭不思，练起剑来更是无精打采。于是他索性将公主劫回，好让夏侯能安心练剑。待姑姑离开后，夏侯拉起公主就跑，他本意是想送她离开，不料途中两人却互生了情愫，一个是亡国的太子，一个是逃命的公主。既然同是天涯沦落人，有缘相逢又何必相识。男子习得绝世剑法，一心复国，不料却阴差阳错爱上了灭其国度的亡国公主。两人在野外共度一夜后，公主将藏有宝藏的玉箫留下，希望以此弥补父王犯下的罪孽。而夏侯堂醒来后，四处寻找公主无果，只得先行回到山寨，不料却发现寨中已然尸横遍野，就连姑姑也是身受重伤。你弄回来的那个女人，原来真的是晋国奸细。听闻此言，夏侯堂提剑就要去追，可他却并不知道真正的凶手乃是当朝国师，他此行就是要逼公主交出玉箫。另一边，小晶已寻得大将军所在，并成功说服他再度出山。他在半路将国师拦截，在救下公主后，两人大战一触即发。国师内力深厚雄浑，随便一掌击出便似有万钧之力，而大将军也不甘示弱，挥剑横空劈斩，竟将国师逼得连连败退。接着一剑荡出，直接将大树拦腰斩断。国师推动树干一路顶来，却被大将军利用视野盲区一剑刺穿身体，但他自己也被国师一招隔山打牛所击飞，两人均是身受重伤。国师趁机施展轻功逃离，而大将军也因这一战武功尽失。恰在此时，夏侯闻声追来，可还不等他们解释，被仇恨冲昏头脑的夏侯便愤而出手，他一脚便将小晶踹飞，公主却拦住了想要出手的大将军，任由他一剑朝自己劈来，只见几缕发丝掉落。面对这个自己深爱的女人，他终究还是下不去杀手。他赤红着双眼质问公主为何要将他们赶尽杀绝，公主的沉默被他当成了心虚，而公主的失望则被他当成了愧疚。夏侯将他的玉箫掏出，然后一把掷向公主，他返回山寨找到姑姑，他要练剑。
只有练成那绝情灭性的独孤九剑，或许才能消解自己心中的仇恨。另一边，节度使也闻讯赶来，他从柳君豪口中得知玉箫的秘密，便假意要迎回公主助他复活。公主自然是知晓他的狼子野心，可是人在屋檐下不得不低头。所幸大将军及时出言制止，他假装自己武功还在，这才将节度使逼退。另一边，柳君豪的苦肉计也被小青识破，两人只能再度谋划奸计。他们先是设宴款待大将军，可大将军明知酒中有毒，却还是举杯一饮而尽。你以为一杯毒酒就可以得到宝藏了吗？呵呵，果然高人，你早知酒中有毒。他声称玉箫虽然在公主手中，但破解之法只有他才知晓，节度使自然是不会相信，识破他是想用性命来换取公主的平安，于是当即便逼迫公主交出玉箫。公主悲痛万分，他刚将玉箫掏出，便引来柳君雄与节度使的抢夺，不料恰在此时，玉箫却突然从中断裂，含有剧毒的药粉扑面而出，而这一切早已在将军预料之中，他用自己的一死带走了两个卖主囚笼的叛徒。随着节度使的身死，大军也就此原地解散。小京见公主已无复国之心，便劝她去找夏侯公子解开误会，可还未等公主答话，国师手下的四大喇嘛就为抢夺玉箫而来，小京孤身陷入苦战之中，但在四人围剿之下也只能败下阵来。危难关头，夏侯却突然现身，他现在已然功法大成，而姑姑为了让他剑法圆满，更是不顾性命死在他的剑下。如今的夏侯已然灭绝人性，他随手一挥就将四个喇嘛尽数击退，接着便扭头看向公主。公主被他冷漠的眼神一惊，旋即便见他没有丝毫犹豫的挥剑，要不是小京以胸前金甲阻挡，公主便要当场香消玉殒。就在这时，国师终于赶到，他以雄浑内力将长剑制住，却不料夏侯早有准备，竟是从剑中再度抽剑，旋即便一招将其重伤，接着他凌空一剑袭来，国师只能凭借内力苦苦支撑，可夏侯却再次故技重施，拔出剑中之剑将国师横空击飞，国师被四大喇嘛接住，眼见不是他的对手，当即便发动混元归一秘术，夏侯想要打断施法，却不料被当场震飞，此时秘术已然发动，四大喇嘛围着国师高速旋转，只见国师身躯迅速膨胀，周身更是有电光闪动，夏侯也不甘示弱，开始施展九剑奇法，可是却被完成秘法的国师一招破掉，在一声巨大的爆炸后，两人纷纷放出大招，国师施展出混元无极大法，而夏侯则使出终极杀招独孤灭绝，国师直接被炸了个粉碎，而夏侯也被震飞数米开外，身受重伤，但他的复仇却并没有结束，他颤抖着拿起长剑，起身就朝着公主追去，三两招解决掉小京后，他直接对着公主就是一剑，回忆却伴随着鲜血喷涌而出，往昔的一幕幕在脑海浮现，夏侯这才恢复了神智，随后两人双双晕倒在地，不久之后康复的两人将宝剑和玉箫一同扔下悬崖，决心从此退隐江湖，而小京也打算返回故乡，从此不问世事。这部上映于1992年的电影《侠女传奇》，当年在港台两地都票房惨淡，仅仅上映一周便仓促下架，反倒是后来经常在内地电视重播，成为不少人记忆中的童年回忆。其实影片整体来说算是一部优秀的作品，可奈何李嘉欣的颜值实在太高，当年看完后只记住了她的盛世容颜。